遍地都是煤气罐罐的动物园，你见过吗？这里是西峡口神雕山动物世界，估计前身是专业开养猪场的，里面的饲养员都是本地爷爷奶奶，也就是几十年前的养猪能手，所以动物园的动物不是吃的圆滚滚，就是撑得胖乎乎，有酷似萨摩耶的白虎，有吃成煤气罐的獾，还有像是充了气的鳄鱼、小熊猫，个个都是油光锃亮，一看就知道是爷爷奶奶带大的货。不过小动物这样也就算了，可连猛兽也一样，有顶着啤酒肚的大黑熊，有胖到睁不开眼的胖虎，还有吃到走不动路的豹子。整个动物园都洋溢着一股慵懒而温馨的气氛。走在路上，你可以看到胖虎和金虎贴贴睡觉，肥豹和胖豹在桥边秀恩爱，或者是一群猪豹在岸边晒太阳，以及猩猩和小猪友好相处的画面。面对游客的投喂，他们可能都懒得去吃，不然晚上就要消化不良，堪称现实版的 QQ 养殖场。虽然我很痛恨虐待动物，但面对这些煤气罐罐，可以先饿他们几顿。尤其是这海豹一点也不像豹样，这样有趣的动物园，你爱了吗？